陆离啊，今天进了这门，你就是刑侦局的一员了。你得对得起这身警服，你也得对得起我，别让我看错了你。一个警察，你要知道这里边的分量。啊，来见见你的同事们，你的位子在那儿。 持续了长达几个月的世纪大审判，今天下午在化城人民终极法院落下帷幕。音乐系教授陆子明，人称东岛名模，被控在1992年强奸和谋杀6名女孩。检方一一出示了6名遇害人的年纪、身份、遇害的时间、地点等资料照片。庭审长达8个小时，检察官和律师就证据以及被告是否认罪等问题进行了5轮抗辩。陆离是吧？ 我叫楚刀，以后咱俩就是一组。在咱们这儿啊，你这身警服穿3次也就够了。第1次，今儿你入职；第2次啊，就是你升职；这第3次，看你能不能熬到退休啊。你要是能熬到，就自己穿；你要是熬不到，到时候我帮你穿。坐吧，坐。 陆子明连环杀人案罪名成立，不得以任何理由提前审判。喂，妈。哎，怎么样？最近饭菜的质量好点了没有啊？啊。当然了，给钱他们才能对你好吗？ 没事儿，钱不是问题，我都说了，我打官司很贵的嘛。对呀、我这是大案子。放心吧，妈。跟你说个好消息啊，陆子明判了无期，这辈子也别想出来了。拜拜，妈。 灯火间，夜更深似雪，模糊岁月，假装还纯洁，不拥抱，不祈祷，不微笑。 没长大一样孤影自怜，夜空，坠落中。
值得谁来感伤？刘副处长，请。立正！这谁啊？穿成这样，想拍戏？龙城皇家警署李立行副署长。你是陆离队吧？在龙城听到你很能干，见到真人有点夸大其词。就一个氰化物，凶手接二连三杀了3个人。那些说你能干的人，我真的要回去好好跟他们聊一聊。我们已经搜过了，确实没有发现其他的氰化物。那就是说，凶手在这2天造出来的吗？还是你没有仔细去找？他确实在，现在死人了。还有，没有必要向我汇报，回去跟你的董局说吧。所有人，立刻撤离现场。从今天开始，这里由皇家警署接管。我再问那几个犯人几个问题，我就走。董局，你的人我不能管吗？啊不，您想管的都能管。石震。哦。报告。调查了3天，死了3个人。这些报告拿回去当小说看吧。撤吧。刘副署长，您多辛苦。不查了，真不查了。老师，叫人把尸体运回去。都站在这干嘛？散了吧。哎，鸡蛋仔啊，你不是说想去泰国旅行吗？还不去啊？哼！陆队，你也回家去，好好陪陪女儿。石震呢？哦，他刚被怼了几句，心情不好，先走了。走就走吧。我们现在回局里。回局里干嘛？该干嘛干嘛去。我得去趟龙城，帮你们擦屁股。师哥，那我真去泰国了。不是师哥。刘副署长，找到了一个纽扣，里面有氰化物。在哪找到的？桌子底下。马上升为2级警戒。是。从现在开始，香子庙国际青年旅社将升级为2格警戒。你们将不是24小时，不是48小时，而是无限期拘留。你们所有的使用品，我们将统一发放。还有，别再给我使任何一个人。
何新宇的尸体，黄家警署都带回去了吧？但是验尸报告没给他。老石验了整整1夜。我还是第一次见，一个人的前一秒还活生生的，下一秒就死了，就定格在那儿。你应该见的很多吧？也没有。但是我想起楚刀了，他死在我面前。是你杀的？不是。你姐姐呢？怎么走的？跟他们一样，被杀。华城每年平均48个案子，多了50个，1年50个案子，抓50个凶手。第2年还有50个凶手在等。这个世界根本就没有变好。案子来了，不吃不喝不睡，把凶手抓到。第2年，那50个凶手还在。有时候我在想，我当警察干什么？又要下雨了。华城一直都是这样，雨不等人，人不等雨。我听我妈说，我姐姐很喜欢华城的雨，每天准时来一场。雨过以后，所有的东西都变干净了，不管是好的坏的，都可以重新来过。没办法重新来，一场雨而已，也就干净几个小时，第2天一样脏。总比不下好吧？总比没有雨强。你说你不想做警察了？不错，几千年以前，在刚刚有人的时候，没有警察，地球照样转，人口反而还增加了。拿我做例子吧，警察抓了杀我姐姐的凶手，我们家的石头就放下了，负罪感少了一些，愧疚少了一些。你说你1年能查50个案子，那50个家庭，50块石头就放下了，世界已经美好了一些，不是吗？
你是谁呀？对不起。快点！又死人啊！你很希望有人死吗？啊？不管凶手是谁，别在我眼皮底下做任何小动作。给你们30分钟，洗漱吃早餐。我要一个一个的审讯。申国到华城，将近4000公里。你只是来找你男朋友的，有这么巧的事吗？谈恋爱是我最大的事儿了。你觉得谈恋爱不是大事吗？还有更大的，说说。我最想干的大事就是杀人，但总给抢先一步。现在我又想杀了，但你们把工具都收了起来，连吃饭用的刀叉都换成塑料了，你要我怎么杀？别说你要干的事，说说你已经干了的事。死了3个人，你杀的是谁？这3个人的死都跟我没关系啊。哎，不过我倒是怀疑有人要杀我。最大的嫌疑人就是魏强，他那天当着所有人的面亲口说要把我给杀了。你刚才已经说过了一遍，不管谁要杀你，你最好跟我说清楚，谁杀了何星宇、纳帕还有关之源。你觉得有没有这种可能？关之源杀了纳帕，何星宇杀了关之源。那何星宇呢？是纳帕回魂杀的吗？你在说我啊？我也就是给你提供各种可能性，仅供参考。你在胡扯些什么？哎，真的，我1个月真的能赚4000块，我表哥亲口告诉我的。胡扯的不是这一句，你根本不是盖楼的。是，我以前不是盖楼的，我在老乡做瓦匠，但我现在真的是做盖楼的。我表哥告诉我哈，他说没问题，他说只要老板问起我的话，就说那个维兆大厦是我跟施工队盖的。我看你很眼熟啊。你刚才已经问过一遍了，你认错人了。
不是休息吗？你怎么回来了？不光是我，陆队、池镇，还鸡蛋仔也从泰国回来了。啊、看看。他来干什么？李副署长在清理审了一天，什么都没问出来，反倒找咱们要材料来了。跟陆离他们说，以后总署的人来，不敢干什么，不用搭理他们，出了事儿我顶着。都有本质和笔了吧？既然我问不出什么，也没有人告诉我实话，那就用写吧。有杀人的，写下你杀人的经过；没杀人的，写下你这几天的所见所闻。仔细的回想，任何一个细节都不能错过。除凶手本人，你们应该都不想成为下一个被杀的对象。现在，我给你们充足的时间，就在这里写。这不是刑讯逼供，这是帮助你们回忆。至于要写多久，那就要看看什么时候有人良心发现，跟我说实话。啊，就这样照着写啊？写什么呀？又不是我干的，我能写什么？你怀疑谁，你就把谁写下来嘛。哎，盖楼的，哎，是不是想写我啊？那不一定，我可是有想法哦。哎呀，你不是休假吗？第一天就待不住了，这么着急把我找出来干嘛？让我陪你看电影啊？不是去野餐啊？我在想李立行为什么要来。那谁知道？我又不懂你们的规矩，不是说杀了几个人，皇家警署就有权介入了吗？这个是没问题的，但是我在想，他作为一个皇家警署的副署长，这么高职位的人介入，不正常。他完全可以把我们架空的。但他还是来了。对，所以有问题。他来干什么？我们先回局里吧。老高，给你带礼物。师哥，说，真哥，哎呦，没白疼你啊！哎，你网上认识那个泰国小美女进展怎么样？还用问吗？你看她穿这衣服颜色就知道了。怎么了？不顺利啊？哎，有什么事跟我们说啊？大家都是哥哥。那我跟你们说，你别告诉别人啊。别说啊，师哥。我之前不是喜欢一个泰国的女孩吗？在网络上认识的，叫 Lisa， 你们也都知道。然后我这次去曼谷就是找她。你们相信一见钟情吗？就命中注定那种感觉。我们俩在一起聊天、看电影，一切都很顺利。然后到了晚上，她突然跟我说，她突然跟我说，她上个月才
刚完全变成一个女人。那她是适合娶回家当老婆那种吗？我还真犹豫了一下。你犹豫什么？你说她长得那么迷人，我就那么看着她，咬了咬牙，我实在下不去手啊。就是说，去泰国这次，你跟这个人妖分手了。不是说好不笑的吗？不是你们不笑什么呀？这人遇到点挫折很正常，很正常的，每个人都会遇到这种情况。不是你没完没了了。哎，别笑别笑。然后呢？你去这趟泰国，就这样了？能干什么呀？房间号他也知道，住哪儿他也知道，我也不敢回去了。到泰国刚来了1天，走了太可惜了，我就找娜帕的父母去了。我说给他们慰问一下吧。然后我就过去了，他父母也很难过。然后他妈妈就给了我这张照片，说问没问她老公。我看见这张照片以后，我就惊呆了。何新宇，我想起来他是谁了，终于想起来他是谁了。一般我见过的人我都记得，我见的是他的照片。当时他请我打一个官司，在龙城。我看了这个官司之后，我觉得这是个死案，不可能打赢，我就假借说龙城太远，交通不方便，给推掉了。什么死案？为什么打不赢？当年有一对澳洲夫妇去找他买房子，他是一个不错的房屋中介，看上了一个房子，各方面都挺好，他就给他们建议说，让他们全款付清，不要让银行占了便宜。澳洲夫妇很相信他，结果就在交房的前一天晚上，他照样到他们家嘘寒问暖的时候，问问你们家水怎么样了，电怎么样了。可是那天他带了一个女的，应该就是娜帕。他们一进门，直接就把澳洲夫妇给控制住，绑在椅子上，折磨他们，逼他们说出来他们保险柜的密码，因为那里面有第2天要交易的全款。2天之后，他们还是没有说出来。老两口一直不说，他们就一直折腾，最后把他们折腾死了。因为他们开不了保险柜，所以他们恼羞成怒，家里有什么值钱的东西，他们都会带走，比如什么银质的盘子呀、器皿呀，包括珍藏的酒啊，连家里的扫地机器人都拿走了。最讽刺的是，就是这个智能扫地机器人，最后暴露了他们的位置，说是扫地机器人上有一个定位系统。他们通过定位去了他家的时候，只有何新宇一个人，娜帕应该已经回国了。抓到何新宇，何新宇什么都不说，但是有一点令我很震惊，他们在折磨这对澳洲夫妇的时候，居然第2天还回到了他所在的中介公司，假装这对澳洲夫妇马上要来交钱了，他在那儿等，直到最后，店长和他所有的店员都以为他是爽约了。我想不通的是，明明是个死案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为什么他会被判无罪释放呢？并且出现在了华城。走吧，去趟龙城，见见当年负责这个案子的律师。你姐姐也姓池吗？怎么突然问这个？年底档案室要重新归档了，要不要帮你查一下？我姐姐姓李，跟我妈姓。
已经第5个晚上了，杀了娜帕和何新宇，凶手还要再杀别人吗？夫妻，何新宇和娜帕是夫妻，夫妻为什么来华城啊？为什么要找到情侣？为什么装作不认识啊？还不是同一时间来的。何新宇第2个来的，后面还有程飞、冯婷婷，他后面还有伟强，娜帕是第6个。他死之前那天我不在，他什么状态？什么状态？娜帕是他老婆，他就任由着管制员在他身上摸来摸去。他死了，他一点悲伤的感觉都没有，他没反应吗？他好像是冷血的，没什么反应。自私，他想赶紧逃离情侣，所以他装作不认识。那天他就知道被骗了，他比我们还想知道凶手是谁。后来他查到了，但已经晚了。我姐姐她是被学校的老师杀的，奸杀。在这之前，她本来要出国读书了，而且她有了男朋友。如果没有这个事儿，她应该有一个非常美好的人生，应该会很幸福。这个仇不知道该找谁去报。来，2位警官这边请，我的办公室就在那边。其实呢，我挺感谢何新宇的，但是我不是感谢他这个人，其实他就是个人渣。但是我要感谢他这个案子，如果没有他这个案子，今天也不会有这么多人陪着我一起干。来，这边请。2位，这就是那个案子的资料。关于这个案子呢，现在想想都是懵的，当时更懵。接这个案子的时候呢，想到必输无疑。可是开庭的那一天，剧情来了一个大反转，证人没到，证词无效，何新宇被释放了，我稀里糊涂的就赢了，还没开始辩护。证人是谁？这个案子的关键证人有2个，一个呢是何新宇中介公司的经理。中间何新宇回国一次，回公司，那个经理看到了他衬衫上有血迹。另一个就是澳洲夫妇的保姆张林。据说他那天开门看到了，但是由于太害怕，咳了好多天，才报的警。为什么他们没有出庭作证？因为他们都死了，2个都死了。那个经理呢是走在楼下被一个松动的空调挂机砸死的。那个保姆呢，出庭的那天去法院的路上出了车祸，撞到了。就是怎么都能死，你知道吧？太巧了。哎，你们不是怀疑是何新宇找人干的吧？警察没那么傻，查了2个多月。那没关系，就是一场普通的车祸。当时负责这个案子的是不是一个警察叫李立行？啊，对，听说他已经升到副署长了。所以说，这李立行根本就不行。你看他那天见咱们的时候，拿你官威拿这么大，这明明就是谋杀呀！他就能查成肇事逃逸，还说我的报告是小说。我这有监控录像，那个柳署长呢，一帧一帧的查了很多遍，没有发现什么线索。来，哎，我问你啊，你这个律师事务所现在1个月能挣多少钱呢？真的假的？你的心里有没有一丝丝的惭愧？哎，是不是这个？啊，对，你看，就是这辆银色的车。听说这辆车呢是被偷的，偷车贼现在还没找到，查过那个车主，当天开车的不是他。这个就是整个张林被撞的过程。哇，这哪是车祸呀？这分明就是谋杀呀！魏律师，我能用一下你的电脑吗？啊，可以，请便。你看，
就是这个人。警察就通过这个录像呢，找到他好久，2个多月，没有人认识他。我认识他，凶手下一个要杀的是他。我他妈的就不应该来这儿！